第28课，快把空调关上。第28课，快把空调关上。生词：关、关。感冒、感冒。发烧、发烧。哟、哟。赶快、赶快。愿意、愿意。怕、怕。打针、打针。大夫、大夫。开始、开始。头疼、头疼。嗓子、嗓子。咳嗽、咳嗽。凉、凉。体温、体温。体温表、体温表。度、度。嘴、嘴。张、张。开、开。开药、开药。按时、按时。平时、平时。劝、劝。烟、烟。好处、好处。借、借。打开、打开。空气、空气。手、手。旧、旧。拆、拆。课文1。怎么这么冷？快把空调关上吧。怎么这么冷？快把空调关上吧。你是不是感冒了？你是不是感冒了？我可能有点发烧。我可能有点发烧。哟，这么烫，赶快把衣服穿上，我陪你去医院。哟，这么烫，赶快把衣服穿上，我陪你去医院。我不愿意去，我最怕打针。
我不愿意去，我最怕打针。那怎么行呢？快走吧。那怎么行呢？快走吧。2. 怎么了？哪儿不舒服？怎么了？哪儿不舒服？昨天开始头疼，嗓子疼，还有点咳嗽。昨天开始头疼，嗓子疼，还有点咳嗽。先量一下体温，把体温表放好。先量一下体温，把体温表放好。38度8，请把嘴张开，我看看。38度8，请把嘴张开，我看看。大夫，我不想打针。大夫，我不想打针。那我给你开点药，要按时吃，平时要多喝点水。那我给你开点药，要按时吃，平时要多喝点水。3. 我劝你少抽点烟，抽烟对身体没有好处。我劝你少抽点烟，抽烟对身体没有好处。哎呀，又来了！你已经说了800遍了。哎呀，又来了！你已经说了800遍了。要是你把烟戒了，我就不说了。今天取回来的药呢？要是你把烟戒了，我就不说了。今天取回来的药呢？我已经把它吃了。我已经把它吃了。那就把电视关上，早点睡觉吧。那就把电视关上，早点睡觉吧。综合练习4，听后回答问题并复述。综合练习4，听后回答问题并复述。一个人喝醉了，回到家门口。一个人喝醉了，回到家门口。他把钥匙拿出来开门，可是开了半天也没能把门打开。他把钥匙拿出来开门，可是开了半天也没能把门打开。这时，他的邻居走过来说：“要我帮忙吗？”这时，他的邻居走过来说：“要我帮忙吗？”他说：“麻烦您帮我把房子抓住，别让它晃。”他说：“麻烦您帮我把房子抓住，别让它晃。”